大家好，欢迎收看爱搞机的视频。今天我们带来的是 vivo X Play 5的上手体验。没有意外的话，这也是全球首发的一个上手视频。我们现在把包装打开看一下，它包装跟以往的正方形不一样，采用了一个长条形的设计，显得比较大气。包装第一层是手机，第二层是说明书以及一些配件。卡针的造型依然是比较简单的，而这边是耳机和数据线，我们打开看一下，它耳机型号依然是 X1600i， 跟以前 vivo 的产品搭配的都是一样的。数据线是一个标准的 micro USB 接口，并没有使用 Type C。电源适配器跟 X6 的造型是一样的，它支持一个 Quick Charge 2.0 的技术，最高支持9伏2安。手机的外部依然有一张磨砂的保护膜，但是这次比较可惜的是，包装并没有附送一个保护套。拿出机身可以看到，它最特别的地方是使用了一块曲面的屏幕，屏幕大小是 5.43 英寸，2K 分辨率。下方依然有 vivo 比较经典的3个触控按键，正面有 vivo 的 logo。而背部跟我们比较熟悉的 X6 系列很相似，我们可以对比一下 X6 Plus， 可以看到它们的背部设计几乎是完全一致的。后置一个按压式的指纹识别，而补光灯方面多了一颗，变成了双色温的 LED 补光灯。我们拿到的是香槟金，是一个标准版，它另外还有个旗舰版本，但是在外形上两者是完全一致的。说起曲面屏，我们就不得不提到三星的 Edge 系列。我们可以对比一下 X Play 5跟 S6 Edge 加，它们在屏幕的设计方面是很相似的，但是 vivo 的屏幕边框比三星控制的要差一些。我们可以看到 Edge 加这个屏幕边框非常的窄，而 vivo 的比较明显。而在屏幕边框方面 ，X Play 5跟 S6 Edge 比较接近。X Play 5的天线隔断条从后面一直延续到边框上，而三星的 Edge 系列是在机身的顶部以及机身的底部，这也是它们设计上的一些区别。机身的顶部有 3.5 毫米的耳机接口，一个降噪麦克风，而机身的左侧有一个 SIM 卡的卡槽。X Play 5全系列标配了 128G 大储存空间，所以它没有 TF 卡的扩展，支持2张 Nano SIM。其中 SIM 卡1支持 4G 卡，而 SIM 卡2支持 2G 卡。它也是一个全网通的手机。底部中置一个 micro USB 接口，而左侧是麦克风，右侧是扬声器。这个设计和 X6 系列刚好是相反的。机身的右侧是音量键以及电源键。相对 X6 系列 ，X Play 5的摄像头有很大的提升，它使用了索尼1600万像素 IMX298 传感器，并搭配了双色温的 LED 补光灯，摄像头略有凸起。X Play 5使用了 vivo 惯用的 FunTouch OS 系统，在使用上和 vivo 其他手机没有太大的区别，但是借助曲面屏，它增加了一些锁屏的特效，有类似这个极光的效果。系统基于 Android 的 5.1.1， 是 FunTouch OS 2.5.1 的系统。我们拿到的是标准版，使用了骁龙652 1.8G 赫兹的处理器，4G 的内存，128G 的储存空间。由于骁龙652的带宽不是很高，所以在使用上可能会没有其他旗舰产品这么流畅，但是满足一般应用还是完全足够的。X Play 5是全球第2款使用骁龙652的处理器，第1款是三星的 Galaxy A9， 它使用了4核 A72 加4核 A53 的处理器，28纳米工艺制造，搭配了 Adreno 510，频率是600兆赫兹。在跑分方面，我们使用安兔兔评测，它超过了5万分。而 Geekbench 单核接近1500分，多核超过了5000分，这比 Galaxy A9 要稍高一些。圆周率在20秒左右，
这也比较符合骁龙652的水平。Xplay 5分2个版本，我们拿到的是标准版，2个版本在 SoC、内存、闪存、HiFi 以及系统方面都有所不同。不过在屏幕、摄像头、电池、机身大小以及网络方面则没有区别。大家可以参考一下我们列出来的表格。Xplay 5给人在视觉上有较强的冲击，那是因为它只用了一块曲面屏幕，它和三星的 Edge 一样，都采用了双边曲面的设计。5.43英寸2560×1440的 AMOLED 屏幕，参数上和三星 S7 Edge 很接近。在客观测试来看，它秉承了 AMOLED 的特点，对比度、饱和度都很高，白点色温偏高，达到了8200:1，亮度最高在320尼特左右，104组颜色平均代小翼在 4.8 左右，色准表现一般。Xplay 5标准版采用了 CS4398配 AD45257，音频配置上没有旗舰版这么暴力。声音延续了 vivo 的调音风格，中低频较为出色，虽然不是走速自流，不过耐听度不错。Xplay 5采用了索尼1600万像素的 IMX298 传感器 ，f2.0 光圈，支持相位对焦。这个传感器也先后在华为 Mate 8、小米5上出现过。vivo 的相机除了全景、超清画质等模式外，还有文档校正、运动防抖等比较少见的功能，但依旧没有自动触发 HDR 或夜景模式的功能，这点有点遗憾。Xplay 5的相机启动、对焦和成像速度都比较快。成像方面 ，Xplay 5的测光稍微偏暗，色彩饱和度较高，会比较讨好眼球。白平衡较稳定，偶尔会出现稍微偏蓝的情况。辨析力方面 ，Xplay 5在日间成像表现优秀，成功抛离1200万像素的 iPhone 以及同样使用 IMX298 的 Mate 8。虽然没有光学防抖，但在室内场景下也有和 Mate 8接近的表现。在弱光下 ，Xplay 5优先保证了画面亮度，样张第一观感更好，但辨析力方面比较吃力。总体来说 ，Xplay 5已经发挥出了 IMX298 应有的表现，不少场景能超越有光学防抖的 Mate 8，但弱光下和 iPhone 6s Plus 等顶级旗舰还是有一定的差距。Xplay 5使用双引擎闪充，兼容高通 Quick Charge 2.0，实测充电达到了16瓦左右，从5%到充满需要90分钟，表现还不错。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也欢迎大家关注我们微信公众账号，我们下期再见。